牛郎恋刘娘，刘娘念牛郎，牛郎念念恋刘娘，刘娘念念念牛郎，郎恋娘，来娘恋郎，念娘恋娘念郎恋郎，念恋娘郎。七夕信息包给你，不绕晕你算我白忙。喜迎七夕，祝福分批，热恋的一批，牵牵小手，秀秀甜蜜，美美滋滋，如小雨淅沥，祝福有情人永远在一起。暗恋的一批，积极信心，小小蜜语，大大方方，别惹雷不语，祝福有缘人幸福结连理。没恋的一批，付付行动，鼓鼓勇气，快快乐乐，寻祥风喜雨，祝福单身人不再干着急。还有一批送你，爱情高高挂起，大白牛郎织女，祝你七夕快乐。在这个织女和牛郎带头约会的日子里，请各位抱一豁出去的勇气，感性点的就放电微笑，霸道点的直接熊抱，浪漫点的搂搂小肩，含蓄点的送束花草，活泼点的领着就跑，实惠点的就喝足吃饱，热情点的跳个舞蹈，大笑点的发条信息就好。七夕节到，愿你拥有甜蜜的爱，幸福的生活。七夕那天，爱情遇见友情，爱情问，既然世人都想拥有我，为什么还要有你的存在？友情笑着说，人们会因为你流泪，而我却能帮人们擦干眼泪。又一年七夕，无论你是否拥有爱情，我都想祝你开心，因为朋友就是偶尔会为你担心，替你操心，向你关心，逗你开心的那个人。七夕注意七个夕，一要按时来作息，调养身体有福气；二要烦恼来休息，快乐永远属于你；三要忧愁来饮戏，消失离去一世纪；四要爱情有声息，甜甜蜜蜜永不离；五要幸福不止息，健康平安绕身体；六要财源不停息，滚滚流入你府邸；七要时刻有讯息，友谊永存常联系。祝你快乐在七夕，雨来了，我在伞下等你；叶黄了，我在树下等你；风过了，我在云下等你；人老了，我在来生等你；七夕快到了，我在这里等你。七夕之夜，7:17，据说在这浪漫的时刻，收到这条祝福短信的人将收获千年不渝的爱情，转发的人一传播爱有功，将永受爱神眷顾，一生幸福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